鸟蛋从高树上摔了下来，摔碎了。旁边还有一枚凹凸不平、快要干瘪了的鸟蛋。虽然这枚鸟蛋没有摔碎，但不知道还有没有存活的机会。因此，大叔抱着一丝希望带回了家中人工孵化。没想到10天后，还真孵化出了一只幼鸟。出生的幼鸟浑身光秃秃的，大叔看不出来它到底是什么鸟。把它拿起来也就跟手指头一样大。可接下来怎么喂养幼鸟才是最大的问题。大叔并没有提前准备什么奶粉，而是模仿大自然的鸟类，抓来了一只虫子，直接往幼鸟的嘴里塞。小小的幼鸟第一次进食，大叔就弄了个这么大的虫子。幼鸟吧唧了几下，虫子吃不进去，反而把幼鸟累得够呛。大叔一直在旁边触碰幼鸟，让它快点把这个高蛋白虫子给吃了。幼鸟休息会又开始仰着头吃了起来。虫子虽然一点点的吃了进去，但也因此把幼鸟的脖子撑得老粗了。大叔可真是粗鲁，也不知道给幼鸟弄小一点，这要是噎着了多难受。好在幼鸟很顽强，1周后它身上已经长出了羽管，现在干饭越来越积极，也习惯了大叔简单粗暴的喂养方式。一口一只蟋蟀，吃得嘎嘎香，而且幼鸟的体型比出生时大了不少，拿在手上有了一点重量，可见大叔喂养的还是不错的。很快再见幼鸟时，它身上已经长出了羽毛，挥着翅膀对着大叔叫唤着。这时大叔弄了一些绿色的食物喂给幼鸟，幼鸟长这么大可算是吃上了一口饲料，叽叽喳喳的表示味道还不错，为什么不早点让它尝尝？真是知晓话了哦。到了夜里有凉风的时候，大叔还会贴心的给幼鸟弄个挡风的毯子，这样一看幼鸟很像个糯米团子，可可爱爱的。很快幼鸟羽翼丰满，也到了户外去适应外面的环境。长出羽毛后，大叔才看出它原来是只小麻雀。麻雀从小在大叔的身边养大，它已经把大叔当成了自己的爸爸，喜欢黏着大叔玩。但大叔为了不限制麻雀的自由，开始减弱麻雀对它的依赖性，训练麻雀自己独立生存，又把抓来的虫子放在枝条上，训练麻雀的觅食能力。最后麻雀如大叔所愿，抓到了这只虫子，开始享用美食。相信过不了多久，麻雀就会回到自由的天空中，开始自己的新生活。如果你喜欢这条视频，可以分享出去，或者长按点赞表示支持。